大家好，我是陈老师，欢迎大家今天收看我们的节目。今天我们来谈谈《巫蛊与咒术》的上集。开始之前，请各位务必按下订阅以及关注小铃铛，这样老师下次更新视频到下集的时候，您才能够获得通知哦。好，说到巫蛊与咒术啊，其实也会勾起老师很多的回忆，因为做我们这个行业的，在经历很多位师傅不同专业的调教与学习的时候啊，其实就会有一部分的课程是教比较负面的技术，而学这些负面技术的时候啊，其实心理压力都还蛮大的。为什么呢？因为要直视人类的魔性与满满的恶意，还有另外一个维度的交易，都会有另外一方的认识。而在开始之前老师必须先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世界其实会有两种力量的存在，一种是善的龙卷，一个是恶意的漩涡。这两种差别是在哪里呢？其实我们可以从实体化的科学来做思考这个问题。各位应该是没有见过龙卷风是从上往下卷的，一定都是从地面上来开始旋转，然后把东西往上卷上去，这是龙卷风。同样的，各位也不会看到往上卷的漩涡，因为漩涡一定是往水底面去拉扯的，而在中间的就是我们这个维度的意志力。而这个意思是什么呢？那就是善这个意念，从来不会是一个人的善，因为所谓的善不是仅有无害于人，而是能够有益于人。所以所谓的行善这件事情并不是局限在我们必须要捐钱或是做义工之类的善举，而是我们尽可能的有益于人，那就是一个行善了。所以说比如说老师举个例子来讲，我们做生意做的是货真价实、童叟无欺，那也是一种善；工作做得仔细认真也是善；口出善言善语也是善。这些每一些小的善，往小的地方说，都会在我们身边形成一些围绕让我们的功德还有我们的运气可以得到升华。那如同道家经典里面有说过什么呢？若行300善，则为地仙；若行1000善以上，可升为天仙。而再往大的地方说人类是一个群体的生物，无论你愿意或是不愿意，我们彼此之间都有千丝万缕的关系。就像什么呢？老师举个例来说，就像老师身上穿的这件衣服这件衣服是金玲老师他去买给我的，他是从一间的商店做库存大甩卖的时候买的。这件衣服老师已经穿了多久呢？大概有10多年了。也就是说，这件衣服从棉麻的种子里面的供应商，到种植的农夫、纺织的织工、制作的师傅、包装材料与供应商、包装的员工、出货的货运、商店的老板，到金玲老师的手里，把他用钱把它买回来交给了我。这里面我们就可以这样看，这件衣服从种子到老师身上，是一个贯穿可能将近20年、高达数十人参与的缘分里面的中心点。而这件衣服可以让老师缝缝补补穿了这么久，那么这件就是把大家的善，因为他们很认真的做这件衣服，说这件衣服很耐穿，那么就可以不断的延续下去。每一个人一点善，就可以促成更大以及更多的善。这跟我们的快乐的气氛是一样的。我们在人在很欢乐的环境里面我们会感觉到空气是轻飘飘的，那这也是我们的善慢慢的往上去龙卷上去，那就可以让我们现世就可以得到了幸福，成就了人间的佛界，然后也可以在这人间历练结束之后把借了这些善往上的龙卷的力量来升华我们的灵魂的维度，我们传到更好的世界去迈进。而相对的，那恶也是一种累积的能量，只不过它是往下的龙卷就像水里面的龙漩涡一样。当然会造成恶的，就是与善相对的事物，例如什么呢？例如你做生意、做产品粗制滥造，然后你工作的时候漫不经心，工作的品质非常差又很低落，讲话呢你可能尖酸刻薄，或是在网络上你讲话尖言酸语之类等等的，那也会造成恶的螺旋。堆积的越多，漩涡的力量就越大，你生活就过得越苦，运气会越来越差，久而久之就让自己活在人间地狱，千痛万苦的生活着。而这不一定就是在你有钱或没钱，有人说你这个心情不好，但是我很有钱，他应该就快乐啊，不一样。这个痛苦从来不问贫富，这个要各位要记住这一点。这很多人都误以为金钱财富是幸福与快乐的来源，这肯定是一大的荒谬。举例来说，老师养的猫高龄17岁，每天吃的东西就是3种之一，那就是猫干粮、猫罐头、猫肉条。它有了天地就是我们家里面。他没有要求到更多，还要什么豪宅大院亿万豪宅，
那他也没有希望说，哎，我是不是给他让他做一个千万的跑车，他也没有这样的东西。所以说他的生活容易满足啊，吃饱，然后跟我们全家人斗智斗勇，计算什么他要尿在哪里才能让我们踩到，对不对？而我们这只要有人靠近他，他就心满意足的开始呼噜呼噜。所以说严格来说，这是一只什么都没有又贫困的猫，但是换一个角度来说，他同时也是拥有一切的猫生，人也是一样。而讲了这么多，这跟我们今天的主题巫蛊跟诅咒有什么样的关系呢？当然还是有的，因为所谓的巫蛊跟诅咒啊，它就是一种影响善恶的工具啊。这个比较长，所以我们会分上下两集。这里老师必须说啊，巫蛊本身并不等于是黑魔法或是邪恶的法术。巫蛊在传统上来说啊，它是两种技术，一个也就是所谓的巫跟蛊。而巫这个字啊，其实并不完整。它的完全的名称呢，叫做巫习，它的意思是使用自然能力的人。那这里面分男女，女性为巫，男性为习。按照西洋的角度来说，就是所谓的元素师，还有巫师跟巫婆，到近代就是统称为巫师了。而巫师的责任一开始是负责为这个部落里面的权力者或是贵族来做祭祀，还有诅咒，对不对？对方那个很可恶，所以我们要诅咒他。而到后面发展下去啊，就有了特有的文化，包含了祝福与引导往生者的魂魄等等之类的。到后面又改称为法师，在西洋又有分白魔法、黑魔法的魔法师，还有圣职者。而所谓的魔法，就是难以捉摸、无法被定义的一个力量的存在，就称为魔。我们人类啊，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种族啊。我们通常把我们自己未知的，或是不属于我们这一个阵营的，好，我们都把它视为怎么样？罪恶的存在。就像我们的政党也是觉得，哎，敌对政党一定是有问题，是不是？而蛊就不一样了。所谓的蛊啊，它就有两种啊，一种是药蛊，另外一种是虫蛊。所谓的药蛊啊，说白了就是制药。有些部落里面的巫医啊，会把草药放在嘴巴里面嚼一嚼，然后咬烂了之后拿出来，来涂在那个患者的身上，或是呢，把它放在容器里面煮，煮一煮呢，再拿出一些黑黑的或是深棕色的汤汁来给患者服用，这就是所谓的药蛊。当然，这并不能确定它的疗效都是真的。而第二个就是这些江湖一点绝啊，制作的人啊，他会把这个制作的过程讲得很神秘，说我在引导天地的能量啊，我在引导什么样的超级的上帝的恩惠啊，等等之类的，他就把它形容得很神秘。例如怎么样呢？他做的时候，他要求怎么样？天山上面的雪，对不对？这一定要特别的冰雪，然后再配上某某黑森林里面的花，再搭配一些看不到的一些虫啊，或者是一些很奇怪的材料。然后放在一起煮，然后他必须还要念咒语，那这个药就会有疗效。其实里面最主要的就不是什么高山上的雪啊，或是在黑森林里面的花，它可能就是几个比较简单的药材，或这些虫，那这个虫可能就是冬虫夏草，或是某几味它有疗效，但是呢，它必须要透过其他很特殊的东西来故弄玄虚一下，让你猜不透它到底是用什么东西来做好这个东西，而且你要觉得它很厉害，没有这些名贵的材料是不行的，那它的地位也才能变得比较高，当然它的收费也可以变得比较高。所以说啊，这个里面就是一些关键所在。而另外一种就是所谓的虫蛊，但是这里面所谓的虫啊，并不是我们现代认定的虫，也就是昆虫，而是人类以外的生物啊，通常都被称作为虫。比如说呢，我们在这个《水浒传》里面看到，对不对？景阳冈上面有大虫，那个老虎、啊、就是称为大虫。那它不是我们现代单纯认为的昆虫。到后面时代的变化，到近代我们才把哺乳类或是其他的生物、啊、变成分开来，然后那蛊也会开始分开来了。例如什么呢？例如过去只有虫蛊，但是呢，到了近代就发现有比如说类似的什么蜈蚣蛊、蜘蛛蛊、金蝉蛊这些虫蛊，那这是比较有名的。那虫以外，那我们衍生出来的蛊是什么呢？比如说兽蛊、哦、比如说蛇蛊、哦、犬猫蛊、哦、用狗跟猫来炼蛊的，或者说泥鳅蛊，还有说叫做飞蛇蛊、哦、那当然除了动物的蛊之外、啊、它还有所谓的植物的蛊，例如什么树蛊、篾片蛊、哦、也有所谓的物品蛊，比如说什么石头蛊、金银蛊等等之类的。总之制蛊这门学问、啊、它的门派是分得非常细，而且它不见得一个制蛊师啊，它可以横向面都会，这比较难，因为它里面的专业是很深的，它里面的水也是很深的。而说到蛊啊，我们看到大多流行在云南或是泰国或是缅甸、辽国之类的地方，而东北地区或是西北地区这种北方地方啊，这个基本上就很少会有制蛊师的存在。
各位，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好，我们说云南都有自古诗，对不对？这其实它是有原因的。为什么？因为云南、缅甸、泰国、辽国、柬埔寨这些地方，他们的地理环境啊，是可以酝酿出比较多样性的生物物种，以及植物也是比较多样性的。还有它那个地这些地方啊，都是比较潮湿，它是可以培养出更多的菌种。这对于部分的自古诗来说啊，这个部分就是很重要了。所以说说到这里啊，很多人就可以猜到了，有一部分的自古诗啊，主要它是用制药的原理来制作所需要的蛊，例如利用植物或是动物的一些毒液来给对象形成的过敏反应。所以是说我们在看有一些人说啊，你被人家下蛊了，通常会看到什么东西呢？他身上会有产生一些不特定的部位，会有肿胀，然后发黑、昏迷，或者是溃烂，或是意识不清的状况产生。这就有些时候他是因为过敏的方法，或者他有毒液的方法。而这里面除了一般的动植物的过敏，有些的蛊它也会用菌种，比如说像特定的霉菌啊，霉菌它不是只有这个黑色我们看到的那些霉，其实霉菌种类是分门别类，是非常多的，比如说还有真菌之类的。这些东西呢，培养出来来让对方可以怎么样，上吐下泻、头昏脑胀，或者是语无伦次的状况产生。而自古诗啊，借由这些过去的不断的南北啊东西不断的战乱的因素，还有贸易的往来，自古诗啊，有的就开始从西南的原居地开始呢，往中原地方迈进。好，那到了中原呢，你就跟当地的文化开始交合起来。比如说呢，有一脉就成为道家的炼丹。当然不能说道家炼丹是来自于炼自古诗，只是它原本就有炼丹的，但是加入了自古诗的这个文化进来之后，他们的技艺会更加的纯熟。好，当然中原的那个炼丹师啊，道家炼丹师啊，跟西南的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因为宗教思想的差异，说他们大多不会去使用有生命的原料来进行炼丹，在现在叫做自古，而是采用我们刚刚讲的，比如说物品古，用这些来去制作。所以我们看到道家的炼丹呢，会比较偏向什么？用水银、铅以及各种重金属的矿石，再配合的植物，然后炼出各种的丹药或是金丹。像我们的雍正皇帝啊，就是常常吃这个金丹，吃到最后呢，就人家说他吐血而亡，这是不是中毒，大家也都不知道了。比如说还有另外一个状况了，例如中华文化的魏晋南北朝时代啊，就有流行一个东西叫做寒食散，又称作午食散。那它的制作方式是什么呢？它的原材料到现在有记录的，因为它真正的材料可能不止这一些，但是目前有知道的材料就包含了什么钟乳石、紫石英、白石英，还有硫磺，还有赤霄石等等的这些比较不是很健康的这些这矿物来把它研制出来，让这些将军啊或是文人雅客去吃它。那吃下去了，这些人就开始身体会发热，精神就变得很好，三天三夜不睡觉都没有什么关系。而这个有没有根据历史记载呢？它是有的。比如说在南梁的时代，有一个叫做张孝秀的人，他在服用寒食散之后啊，他居然可以在盛冬能卧于石，也就是在零下温度的时候啊，睡在冰冷的石头上面他都无所谓。这个寒食散服用之后啊，当然我们刚才讲过，它会浑身的燥热，需要吃比较冷的东西，洗冷水澡，除了什么？除了喝酒还可以喝温的酒。而这个寒食散吃掉之后啊，我们就从现在的状况来看啊，它可能是怎么样呢？它可能是交感神经已经出现了异常，被重金属所破坏了，所以说呢，它的身体没有办法分辨冷热，或是把冷变成热，热变成冷，这个都有这样的可能存在。但是寒食散基本上终究还是有毒的一些重金属，长期服用之后啊，会有很大的副作用。虽然你在刚开始服用的时候，你精神很好啊，脸部红润，那甚至你皮肤会变白、变细、变滑嫩，但是呢，长期食用之后啊，就有人出现了什么样的状态呢？然后就有记载，长期服用的人他就变成了魂不守舍、血不滑色，就是他脸上已经不是只有白了，是连血色都没有了。那精神烟腐，就是已经眼睛涣散啊，就像吸毒一样，眼睛涣散。容若槁木，然后就开始变瘦，本来很好的就变得越来越瘦，然后就变成怎么样，像一个活着的鬼、活死人的状态存身。所以啊，几乎有使用寒食散的这些名人雅士啊，初期大家都觉得很棒啊，可能这几个月里面大家看他的精气整得非常好啊，脸部也漂亮，那皮肤也越来越细啊，像魏晋南北朝的时候啊，很注重美男子这个选项。而到后面呢，就变得很糟糕，甚至很多都吐血或是暴毙而亡。所以啊，这个要注意，用药安全是很重要的。
所以在制蛊方面啊，在很多的层面，它用的就不一定是法术，而是使用了制毒跟制药，还有过敏相关的原理来进行各种用途跟手段。当然，正面一点的就成了制药，例如像神农氏这样，把这些相关的知识记载下来，他吃的会有什么反应，然后到后面到李时珍，他做出《本草纲目》之后，我们就更清楚。那这个就是比较不一样的地方。而刚才讲到的巫蛊，而巫跟蛊这两门学问啊，它本身是属于一个这样子，怎么讲呢？举例来说，它就像主修跟副修的学问。你会巫的，就是会祈祷的，会去祝由的，那它有时候会多少兼修一点蛊。而会蛊的，那你只是会制药，你没有神秘感也不行，所以很多人还是会学一些巫。这两个技术啊，可以说在古代的时候啊，尤其是封建社会或是部落形态的社会，它是相辅相成的。所以说我们下一集我们就来谈谈关于传说中的诸如利用金钱蛊，可能用讲这个蛊咒你开始发财，但是你必须要喂他人血，或者是五毒蛊，就把动物跟昆虫一大堆关在一起，然后让他们互相的残杀，最后把它炼出来，最后人一吃就变得很强力，为你所用的蛊啊，这个到底有没有这回事，或是它到底有没有相关的功用呢？还有我们之前所提到的诅咒，它到底是不是可以跟巫蛊合在一起，成为一个很厉害的工具呢？所以说请各位务必按赞跟订阅，这样老师下次更新下集的时候您才会获得通知哦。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是陈老师，我们下次见。